父亲重病住院，女儿没有一声问候。对于这一点，老陈并没有责怪女儿，这背后可以看到他对女儿的爱。如果这件事他都能接受，那么还发生了什么事情会令一个如此爱孩子的父亲不惜走到法院来断绝关系呢？接下来老陈袒露了他决绝行为背后的真正原因。10月份左右，他打过电话跟说你爸爸给你钞票就是要没有7000万。后来他发过信用卡的卡，卡好给我，这我就去先打2000块给他，车费没有亲事全部担心。你还是担心他？我担心哎，他打电话跟我要钱，这就是他这是走的是肯定没有钱的，而且是很困难的时候。打过来之后嘛，按照一本常识，他要打过电话跟我，爸爸我收到了。收到了。哎，不说他没有，一车没有电话，一车到大概10月份，我就到费用起诉，起诉跟他通知父子关系。为什么做这个决定？我退7分了。签到跟你电话都没有一个。你这么做是像上一次签那个协议说就跟我们不相干那样呀，是生气这样做呢，还是你真的伤透了心做？这个是真的伤透了心的。是真伤心了。伤透了心了，你要钱就找到我，平常无事是不找我的。我并不知道他给我打了2000块钱，他说是你告诉他你没钱了。对，是我告诉他。所以你爸爸看到就是你缺钱了，他们可以理解，而且他们很心疼也担心你，爸爸妈妈肯定会帮助你。可是他们不能理解的是，当你缺钱的时候你会打电话给他们，当你不缺钱的时候你就不会打电话给他们。我不知道打了钱的，我手机不像他们手机有个那种收到信息的那种，我没有。你都不关心后续吗？爸爸妈妈有没有打？后来我是没有再关心了，我当时就觉得可能爸爸他不会打给我，他也可以。爸爸刚才说就是可以，不管你跟他们的关系怎么样，你一个人在外面，他们两个对你是非常牵挂的。你自己为什么对这一点没有自信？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收到法院传票的时候是什么心情？我当时就是觉得自己以后就一个人了，然后好几天都没有出门，天天都在房间里面，就是很难过，然后每天晚上睡觉都像以前的时候。可是他们就在门外，为什么不打开门去跟他们说说？后来我慢慢就是自己想吧，就算跟我写的这个东西，但是我还是会把他们当作爸爸妈妈的。我后来就没有再在乎这个东西了。这件事有伤到你吗？有。这个伤现在还在吗？很难过，当时现在想到的也会难过，我是怎么也没有想到会做这个事情。后来结果是什么？10月份他主动回去了。当时嘛，大家他很好，又开始给了啊。那个起诉给他了嘛，他就撤诉了，也撤掉了，啊。所以，如果女儿让你们感觉到她跟你们还是有联系的，你们我们就不会了这样的干。从一开始我就问了你这个问题。比如说啊，我们有很多亲子关系出现问题的父女也好，母子也好，但是我们真的是第一次听到你刚才所讲的用起诉断绝关系这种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的第一次。在你的心里，就为什么你们的亲子关系会用这种方式来处理问题？要么我们就好好在一起，要么我们就没有关系了。因为什么？因为他是我们收养的。老陈的突然爆料无异于一颗重磅炸弹，在调解现场引爆了。谁都没有想到，眼前的这对父女并不是亲生父女，女儿小陈竟然是收养的。那么这个原因是所谓恨的根源吗？而老陈又为什么会收养这个女儿呢？其实这背后有着一段既心酸又悲伤的故事。当时我侄子有一个男孩，男孩是得的这个拐呀。孩子那时候是多大？怪15岁，大概10.5左右过世。失去了亲生的孩子，老陈夫妻痛苦不堪，他们也不敢再要自己的孩子了。可是人生就是很奇妙，在他们绝望的边缘，突然又看到了一丝希望。他是一个本圈的，是什么？反正要找一个，如果年纪大了，一个姿态啊。我老婆嘛就要去看，还可是。当时只有5岁的小陈来到了他们的身边，可以说小陈的出现就像是一个小火苗一样，突然间点亮了老陈夫妻俩灰暗的生活。
从那一刻开始，老陈夫妻俩在这个孩子身上倾注了所有的爱，但这份爱在老陈的内心却有着一丝担忧，也就是这个担忧让他感觉到了如今。他是一直知道的是吗？啊，就初中时候应该是知道的。你觉得他知道了以后就会跟你们的关系是有变化了？啊，应该是这样子的，因为这个事情我们跟他讲过的。嗯，如果你要你认你爸爸妈妈，我们不反对，可是呢，我们接受，并且还通过他们亲戚，让他跟他妈妈沟通，他没有沟通，他拒绝了。啊，这个我们没有办法，我们什么事情都做过了。陈先生，我想问一下，就这一层关系，在你们的心里会有什么想法吗？我们没有想法。会有什么担忧吗？没有担忧，我们是把他当亲缘来看待的。小陈，你是初中就知道了吗？20岁的时候知道的，而且是我朋友告诉我的，是我妈妈告诉他的。我妈就买菜的时候，她当时就觉得我那段时间跟她不像小时候那么亲了，什么都跟她讲。她就经过我那个朋友的家里面说了这个事情。听到这个事的时候，我当时以为是开玩笑的，然后也挺不可思议的嘛。这么多年，我不相信我不是我爸妈亲生的，就去问我奶奶的，然后我奶奶说是抱养的。我没有难过，也没有什么不难过的想法。这个有没有去跟爸爸妈妈正面的去？他们就是总是说我是因为这个，然后每次吵架都说让我回那个家那个家。知道了我不是他们亲生的之后，我才知道之前说让我回那个家就是让我回我亲生父母的家。那个传票在你面前的时候，在那个阶段你是知道了自己身世的，对吧？嗯，那个时候我知道。在那个时候看的那张传票，会想到自己的这个身世？没有想到这个。所以在你心里，其实你是从哪儿来的，你到底亲生父母是谁，对你来讲并不会有任何的影响。对，我没有想过这个。你心里最在乎的，或者说最不能去面对的，还是你和爸爸妈妈他们的关系。是的。